今天来钓鱼湖，用的是这款浮水踢腿蛙。我之前拿去白河，然后在那边打水漂，打到那个有个浮筒下面，然后就打。这个我给他的意见就是水漂超好打。哦，手继续抬继续。慢慢来，慢慢先不要按路，来起。我在鱼讲了。我们出好爽啊！我们出的还可以有70左右，有破70就是我的记录了，应该有吧？很棒！刚换第一杆对，那就今天是吃那种水花大的，我换热狗又没怎么吃，好漂亮啊！我们刚聊天没打穿没打穿啊！你要自己夹还是我夹？你夹，我相信你，我相信你。泡波鱼夹进来。啊？来，你夹。OK。哦，是。吓死我！我想说我夹到啊！哇，开湖了。OK。哦，帅。OK，nice。